9月1日，小雨。他的身影在地平线消失，我的身影回来了。9月2日，大晴天。风遇见云，海遇见沙滩，我遇见自己。9月3日，太阳辣。自拍的过程是在验证我的灵魂。今天是活在地球上的第9125天。9月4日，天气晴朗。孤芳自赏还是被赞赏，都是我的调调。9月5日，阴晴不定。你不认识我的颜色，因此我自顾自地绽放，谁也不妨碍。9月6日，大风无雨。这个褪色的袖口，曾经用它擦拭过最伤心的泪水。那伤口美丽了我。9月7日，阳光普照。穿上这一件心爱的洋装，生活又何须洋装。9月8日，雨过天晴。今天就用这件白衬衫来占领心中的阴影吧。9月9日，大雨滂沱。啊，很庆幸，在大雨滂沱下，勇敢和自己谈一场阳光灿烂的恋爱。9月10日。阴转晴，有趣的人散落于各处，有趣的我存在于日常事物，我即世界，众所瞩目。9月11日，多云，有风。起风了，就让风剪裁一个独一无二的我。9月12日，多云。今天用 oversize 的心装下所有糟糕的事。
9月13日，阴转晴。我相信，上一秒读的诗句，下一秒会画出气质的线条。9月14日，晴冷。决定穿一条迷我裙出门，治愈今天。